个到13号，5号开始，所以5号也到13号，所以他现在去的话，也那个鞋款还算不好，因为哪有蛮在一间在西方在一间在西门路的，西方在一间在国北，然后另外就是自己的店在西门路。这我到包可有它是可以转的开，然后超。你要不要买拉瓦斯？然后我今天晚上就说，真的假的？我今天也要去买，一起去啊！耶！你要跟要不要找李亚文？很好臭，对，不然你自己买2双也可以。哎，那个真的可以穿很久。有啊，等一下，因为老师刚刚去开会。因为我想我在老师等下直接学习，他可能比赛了，所以我马上就那个计划考试。因为老师从你说找你老师？对。哎，明天会点名吗？还是签到？要讲签到。我记得我今天不会考，我刚刚没有问他说要不要，我也觉得，但是你要去签下。对啊。我会跟大家说，我说没有说什么，所以你要去签下。所以你说这样好像是晚上。没有，是因为明天去听演讲啊。明天去听开幕式。那明天应该没有什么。那你找李亚文一起抽。对啊，不过我那天去包括就是看到飞船，然后我想说飞船超多人，飞船去卖衣服。对啊，然后我就看到他就是飞船不是网络的，他有实体店面，然后中山店又开了一家人体欧。台北啊，我去看那个东区的地方。可是我觉得是渐渐的，就如果是我拍的话，就会去网拍。如果我拍会得超久。没错，对，而且还免运费。哇！可是免运费只是也是交通费进去，不是一个运费。那么你就可以单笔就直接填单，因为你不用运费，所以单笔那你就不用积到很多，然后免运费，然后要等。所以你要跟我们去吗？对呀，你要几点？我们要我们直接帮他。因为我们2个本来之前就有买过，只是它的坏掉，我跟你要讨论说6点，我跟说明约6点。好啊。要不要讲说去那个不要去法律？哇，民族路那一间。没有了。你要不要买它网址？先看一下。我这双没坏啊。我那时候也没坏啊，可是我还是要买2013的新款。2013新款长怎样？有一个很漂亮，我拿那个雾面金属那个，就是珠光金属的那一那个系列有3个颜色。可是不是都基本款吗？这样子除下一个人350。200多，如果你都买550的话，你只要250。那我自己钱都下好。我第一次在成大看到他。你没有看过他？第一次在成大看到他。永远就是穿那样。就是我在旁边看，想说这部电影好像下好色，可是裤子破了一个洞哎。帅。刚刚少谷没有来找你？没有哎。因为他说他拿到那个公文，然后在上课，我叫他来找你。他有打给我吗？没有。因为我说你坐在后面，他可以进来。那个小小的化妆品，哦，你说上面他也去买那个瑜伽去，瑜伽，他跟我1加1，他又送我跟腰，他买那个腰的，然后不是我自己那边阿姨跟我腰，对啊，然后他就送那个谁，送给那个腰衣服，然后腰他觉得各学什么。所以你们都要配好瓦斯哦，都要买。哦，虽然我那双到现在都还没有换，都是想要换个颜色。黑色。我觉得可以。有底没有？而且550底2双。我觉得穿久了底会现在还有吗？有啊，它是5号开到10号。可是我之前去的时候，它都有一个会员。是要是港，好像7号。什么快没了是？台南的都货很少。可是它有3间呢。我朋友现在特地跑去。
肯定跟肯定货呀比较多。对，肯定货很多。真假？哦。对，肯定。金属。我喜欢这个。看一下金属。它是550，就这个是。这个是在买衣裳的吗？这个韩国也可以买的。大家都跟周金一样。周金台南穿的都很好。我也觉得。就后悔，他就后悔。后悔，他可以带回台北。不然这个他这样子他这个他超长，台北很远。有雨天。对啊，这个可是它有4个颜色，但现在已经没有了。就是会这样子，这样网络上是它这个颜色，但它有4个颜色。红色的那个上面是红色，下面是黑色。可是你这样子上看很多都没有。你要去现场，然后他们会补货，你要跟他补。可是你今天线上订的话，还有吗？现在这样订有啊，可是就是他现在的写法就不是全部，因为他之前更多，他现在就是没有，所以他就全部写。对。没有，你要按夹角或者是你不是全部的写。所以我觉得细的超多。我觉得我这个。是女生的有。你说圆条的是不是？圆圆的哦。可是那种后面不是会有绑带，不是会再有一个吗？也有没有的，就是这层。没有的，难看。我觉得绑带蛮好看的。哇。我没有买过。我没穿过。我姐有。那现在写法是送的少，我们这边都有那种光。这边应该还有色。这种。对，我姐买。多少钱？那他没买这种？没有啊。我看的这个不是，它只是颜色不一样。没有啊，因为这边已经卖完了，它就不会再了。网络上已经订完，它这边就不会写。所以你等订完。啊，今天有show哦。喜欢听问卷。好，我帮你你的吧。对，论文。大家互相帮。可以啊。互相帮。学姐居然要我给同学填，不是你的。是啊。什么？我都看不懂。合约要300份，然后现在做100多。只剩半个月。这没有跟真的有那个。我朋友怎么没有叫我们？我们都是开放式啊。开放式4点哦。哦，不是，不用写。听不懂。怎么办？我没有去过左营就。对，这就城市的天然表达。可以。好了，我到理解他需要的。我先问一下，有上过那个成大木斗看过这个课程网站的人举手。就是老师如果在这个Moodle，你们知道吗？就是打成大Moodle进去会进到这个画面，然后用你的跟那个选课系统一样的账号密码进去，然后你可以选这门课程名称进来之后会看到这个。那之前老师在公布栏，他每次公布每一个讯息，应该会寄送 email 到每个人的那个 mail.ncku 的信箱，所以你们应该有收过老师的信，就是告诉你他有公布，应该都有收到吧？没有去收信，因为我今天去看，就发现全班同学没有一个人上过这个网站。对，我们之后就是要利用这个 Moodle 去做那个缴交作业这个动作，就不要再寄给老师的信箱，因为提升学校给的资源的使用率。好，我先讲这个。那像今天的一些东西，或者是以后缴交作业都会用这个学习平台。然后我们现在有1个小时的时间，然后我们要把，因为有一份作业叫做要你们写程式，所以为了
让你们写这个作业，要教你们怎么写内 logo。那老师因为今天早上才想到在公告栏说，同学如果可以的话带电脑来，那看来没有人收到。所以你如果可以现在有电脑的话，你就可以拿出来一边玩一边上。如果没有的话，你就我再给这个 PP 档给你们选，给你们下载去看。我先讲怎么看那个 Net Logo 程式，你们已经打开过 Net Logo 的举手，就玩过，怎么那么少？反正这个礼拜你们一定要玩的。你们打开 Net Logo 会长这个样子，然后你可以从这边去开一些它的档名叫做 N Logo， 就是档名在上面这个。反正它的副档名就点 N Logo 这样子。那你打开之后，它就会出现这个画面。它出现这个画面，那程式的部分出现在这个地方，上面有一个程序，有没有？这是它的程式，所以你可以在这里写。那你也可以在前面这边去拉一些模组。你看到这个拉有按钮，我拉按钮之后，我的 setup 就是一个按钮嘛，这些都可以去拉，然后你可以编辑每个按钮。setup 的按钮，然后有什么东西这样子，它每个都是一个从上面拉下来的。那每个按钮它可以做的事情，你如果有特殊设定的话，那就是写在你这个后面的程式里面。然后因为我上次有调查过，就大家都没有写过程式嘛，所以我在想说今天要怎么教你们的时候，就想先降低你们对写程式的陌生感。所以就其实写程式，我们通常都会去想，一开始我们都想要写程式，就是那个工程师在打字打得很快，然后写出看不懂的天书，然后他就可以做一些事情。但实际上写程式你必须考量到很多东西，就是开发工具的能力，然后跟你的问题的解决方法跟实现方法。那我自己是觉得说写程式只是一个工具而已。你会写程式这个技术，它是一个技术，就像你会讲英文，可是你要讲什么？你要解决什么问题？你要表达什么？那个才是真的写程式后面的主要的问题在。你要解决什么问题？然后你为了解决这个问题，你要设计什么样的方法？那你这个设计的方法，当然你就必须考量到我今天拿到的工具是什么样，它有什么样的能力，然后我去设计一个可以用这样的工具去解决这个问题的方法。所以这三块是放在一起。那写 code 就是打成刚刚那个密密麻麻文字，那个都只是最末端的事情。所以如果没有方法的话，会写程式也没有用这样子。那 Net Logo 它的基本概念就是物件导向。所谓物件导向，就是它把所有的画面上你看到的东西都当成是一个物件。那所有物件就是它背后有它的属性，就是我们所谓的 attribute。那这个是物件导向的一般我们的概念，就是它有一个 attribute。那每一个所谓的 instant 它属于某一个物件的话，它就会拥有，假设最常举的例子就是狗嘛，如果狗然后它有4只脚的属性，它有脚等于4只这样子，那你只要是狗的蝴蝶犬或是什么东西的话，它就一定会有4只脚，就是这样的概念在做。因为我们以前一般我们在想事情，所谓的变数，我们都想它只有一个值嘛，就是 a。我假设我有个变数 a 等于多少 ，b 等于多少。但是在处理程式的时候，我们现在所有物件就是把很多东西打包在一起。一个东西它是有很多物件很多属性所构成的，然后形成一个物件，所以用这样的方式去想。那在Net Logo 里面，它有一个叫做 agent 的东西。agent 所谓主体，它就是一个物件的概念。它的主体有4种。你们去那个网络上下载它的简体版的那个说明书会看得很快乐，因为它翻译还蛮好笑的。然后 turtle 翻译成海龟，然后瓦片、连结跟这个叫做它翻什么？反正这4个东西就是在 Net Logo 里面的
的基本的主体，它没有别的了。所谓的 turtle 就是在你看到那个老师上之前有给你们看到在那跑来跑去的那个三角形的东西啊，或者是汽车什么的，那个跑来跑去的东西，那就是 turtle。然后 patch 就是那个铺面，就是那个网格状的一个一个它的那个铺面本质。那像如果你要写土地使用的，我们后面就是要写这个土地使用的那个地，它是什么利用，那个就是你要去写在它的 patch 里面，因为它是不会动的。那这两个东西它都有一个活动的坐标，它跑到哪里有一个坐标，它位在哪里它有一个坐标。那 link 在这个是比较复杂的，我这只是介绍，所以现在应该不会去碰到这个东西。它 link 就是在讲我跟一只乌龟跟另外一只乌龟的关系，所以它是由两组坐标所构成的。你就可以想，我现在讲的东西就是这个主体叫做 links， 它后面有个属性叫做两组坐标，构成这个 links。那所谓的 observer 就是一个俯瞰者的角度，就是我是在看整个画面，那它本身没有位置，可是我可以说我要看到每一只乌龟的什么什么属性，这个就是一个 observer 的，就是你啦，你写程式的人就是你。很玄哈。那我们现在就要讲有一些东西是不需要去宣告的，就是它内建里面就是像坐标 turtle 一定有一个坐标，我就不需要宣告说我必须设一个值叫做 turtle 坐标，不用，在那个 logo 里面就直接有 turtle 坐标，你写 xcor 跟那个 ycor coordinate 的东西，就是它的那个值，就是直接会。